安波普通话足球快讯。2023年1月26日。拉舒福特状态火热。今天凌晨继续上演英格兰联赛杯准决赛首回合的比赛，曼联3-0击败诺丁咸森林。这场比赛的上半场，曼联前锋马古斯·拉舒福特后场带球一条龙左脚破门。据统计，马古斯·拉舒福特近十场比赛贡献10个入球和2次助攻。据 StatMandev 数据统计，在世界杯后，马古斯·拉舒福特各项赛事已经攻入10球，是欧洲五大联赛中唯一做到这一点的球员。与此同时，本场比赛是曼联在本赛季英格兰联赛杯中的第4场比赛。这4场比赛当中，马古斯·拉舒福特全部都取得了进球。谢谢你的收听，麻烦点赞和订阅我们的频道。